让大家不知道我是干嘛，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后一个他们给你的上线箭头。老鹰，老鹰，老鹰。哈哈哈！这招土木。亏钱姐姐。好，红旗手鱼嘛。在这儿。摸耳朵，摸那边我看不见。看，别踩我。应该说你要吃复杂的，我不会。我要吃蒸羊羔。这什么讲这么多眼儿？今天你过生日，要不过生日咱们跟我给他做一顿，他是寿司。哦，对哦。要不这样吧，你进去做吧。大家每次他要不在，待会儿你还得尝一口你的面，然后念给他。车里面等你们。别走了。别给我镜头了，好不好？求求你了。手在这，我拉你，好不好？你不用伸手，我会拉住你。要安保了，等他们。来聊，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我哥为什么比赛？别说又没干嘛。好球！随便聊点什么吧，就没放手。没搬家了，出头了。冲过去抱他呀！他同意。他喜欢我。添加了。哦，玻璃杯2球碎。你们考虑你旁边这个人的心情。喂，现在没法叫救护。你看。这还得。那我要好好想戏了，现在调两姿势啊。1分多哈。哇，你真的。一会儿看点对视的时候那家。马上，我把那降下来啊。Easy, Chinese way。啊，真的漂亮。对啊，来，看，看到不信没有？我都说我可以，人家不信。全进去，全进去。不要太完整，你自己看。我这个咬的是硫磺的。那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讲，现在对话。蛮高的。从他2只手。三米钢管。这个炮它那个位置，我就要找它那个位置。对，挖一点点，拔一点，拔一点。对，这样接太多啊。对。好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对啊，你们飞起来。对。上马。你不用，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在。对。哪个小男孩才能上微信的？他的牌子肯定没有我等级高。这么整是吧？哦，不好意思。你跟哪个小男孩才能上微信的？太阳能。对，出现情感危机或者啥的。啊，是吧？最近可不止一个人追我妹哦。哥。是吗？当然，其中一台是超话主持人哦。你别听他瞎说。他的牌子肯定没有我等级高，走吧。
你先说，你会觉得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这不能说哈。哦，是吧？哦，不好意思。以前一定在那辆车上，气死我了。你别给我镜头了，求求你了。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快当跑过来撞头了。真的。看不上来，宝宝。来个放下吃啊！你帮我吹吹。好，我再来一次。到这儿了，到这儿了。拔下来吧。叔可以做到别人做不到的。叔叔会变魔法。我给你变啊！笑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在这儿。刚刚做的这么来，抱着我这边今天，我把你放过去，我们3个人。来，跟姐姐抱在一起了，姐姐。这样吧，一家3口人。小果，哇，哎呦！我看都看了。我走了。哼。对，慢点啊！啊！怎么了？怎么办？看到了，看到，看到就看到了。挺准！哇塞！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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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你看，你先习惯一下。好的呀。好了，我们和好了，给你吃樱桃。 老妹儿，咱没见过雪，咱们没见过这么小的雪，没见过雪啊！不知道这得 WiFi 啊！你挺会省钱的。我先把这些吃完。这也没有用，那时候就是零卡，来吧。一点也不把俺毕竟我拿我当外人。没把你当外人，怎么？放在这儿是什么意思呢？你就在这比量一下。那就比量一下，我的视线就是看在这儿，然后再看一个黄。对，他已经成功的把咱俩都带成东北话了，有感觉。不是，我觉得我们俩被他绕进去了已经。没有。让大家不知道我是干嘛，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不能给你的上线箭头。老鹰，老鹰，老鹰。这招徒步。快行！好，我是手鱼嘛。摸耳朵，摸那边我看不见。哎呀！我给你开机，然后我再进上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赵导演，那现在目前看的可以吗？我去当演员了。Let's go。快，你吃过就算我们吃过了，我们觊觎这个鸡1天了。就是你啊！麦麦吃过就当我们都吃过了。什么导演？麦麦是不会想吃，吃了不会让我更快乐，你吃了让我们知道双方啊，张嘴吃啊！快点吃一口。啊！你尝尝这个甜辣的吧。我就没法喂你了，你自己拿手套，你从麻烦你。吃一个吧。来，我给你戴手套。啊，快点过来。我帮你拿进。
去吧。啊不，我多不好意思。选一个，就当我们吃了，就当我们也吃了。啊，我随便一个鸡翅在哪里？你划了，结果拿一下就当就吃了是吧？我没吃啊。